主，我们再次献上感谢。
献上感谢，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让我们用祷告的心一起来唱这首诗歌。手
亲爱的主耶稣，感谢你，求你让我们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们每一个人自己的十字架，走在你喜悦的道路上，更多的回应你对我们的爱。孩子这样祷告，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。